的故乡，告别我的家园，无奈的再次走远方。说不尽的惆怅，挥不去的忧伤，在与你执手泪眼相望。回望来时路，不堪回首是满目的凄凉。往事如此难忘，我和你曾共同度过许多温馨的时光。忘不了你高山，忘不了你土芬芳，天涯海角伴我谱写流浪的乐章。忘不了你月亮，忘不了你梅花香，伴我漂泊走远方。许成啊，你过来。是。许生啊，这次你回来刚好是碰到清明祭祖，你就跟你阿妹谈谈你的心愿吧。最好是谈娶老婆生孩子。 明年可以带老婆孩子一起回来扫墓，哎，快去叩头。阿梅，我回来看你了。这次从军，才真正晓得保家卫国是何等的重要，所以我打算再过半个月就回部队去。许生，你说什么？阿爸，我打算再过半个月就回部队去，这趟是特地请假回来看你。什么？ 你只是回来看看罢了，你根本不打算留下来呀！阿爸，从小你就教导我，男儿要修身治国平天下。我们国家近100年来受尽外国人的侵略，所以我想做一个真正的爱国的客家人，先考虑国家大事，再谈儿女私情。所以我觉得应该在治国平天下之后才谈成家。住口！家，你懂得什么叫做家？啊，你知道吗？ 你出去当兵6年了，我跟你大嫂日日夜夜在为着你的安全而担心。现在你回来了，连椅子都还没有坐软，就想要走了，我真的是给你气死！阿爸，许生，阿爸，有什么话回去再商量吧。许生走不走还是半个月后的事，你老人家身体不好，要多保重，不要气坏了。哼。 祖先上天有灵，保佑咱们恒远楼张氏家家丰衣足食、风调雨顺，过番的人个个发大财、平安健康。哎，你们年轻人还有什么要祈求的？哎，庆红，你怎么不过来拜拜啊？哦，虽然你不是姓张的人，可是从小我们就把你给收养了，也当你是姓张的人了。来。 快过来拜拜！来，过来。过去了，对，快去！去啊！去啊！哎，那就对了。张氏祖先在上，请保佑恒远楼。谢谢德月公一家10多年来收留我，把我当成自己人。还有，要保佑我多赚点钱，我发了财一定不会忘记你们的大恩大德。景洪对祖宗许愿，你们想啥？保佑我，保佑我赚钱发财。哎，他们在干什么啊？对呀，怎么庆隆寨的人跑到我们山头来挖土啊？是啊，怎么回事啊？哎，世忠在这儿，我去问问。世忠，哎，你在挖什么？哎，你干什么？干什么？干什么？赵提公说，我们青龙寨在下山坡的祖坟不好，难怪这数十年来没出过一个秀才啊。那又怎么样？
连那些过番的也没有一个发达，所以要改风水啊。你说什么？你要把青龙寨的祖先改葬在这儿？是啊。怎么可以这样啊？混账，简直是混账！这个山头一直是我们恒远楼张氏家族拥有的，你们凭什么在这里动土啊？你们听到我在说什么没有啊？你们竟敢把你们祖先的坟地重葬在我们恒远楼的祖坟上面，简直胆大包天，目无王法！你们的山头，这是大家的山头。是啊，道奇公也是这么说的。你们姓张的占了这里的风水，家家户户都过得那么好，现在轮到我们沾沾龙气，让我们这个穷小子翻翻身嘛！这什么钱？我看你们是穷疯了啊！你们强占别人的风水坟地，这件事要是告到官里，你们个个都要坐牢啊！什么坐牢？怕什么？来，你老实告诉我，道奇公给了你多少钱挖土？谁说我要钱才这么做的？道奇公说啊，这是为了我们后代的子孙好啊，造福宗亲啊。道奇公是这么说的。哎呀，你怎么这么笨啊？这种吃力不讨好的事情，人家叫你做你就去做。去跟你们要钱，就算2、3块也好。大家都不要钱，我要钱怎么好意思？那你不会去打山猪，至少还有得吃嘛。你说什么？我有的是力气挖了土，我还可以去打山猪啊！师兄，死你了啊！我要你们停止，马上停止！这是庆龙寨的道奇公叫我们挖的，如果你们要我们停止的话，你自己去跟他说吧。还敢挖？你简直没有王法啊！我一定要到县政府去告你们！不像话，太不像话了！我一定要你们吃掉！算了，你们别再吵了。今天是清明春季，我们过番到南阳的所有客家子孙，在这里拜祭祖先，希望祖先保佑我们家宅平安，兴旺发达。王叔啊，这份是你的这2份是我们的都有啊。各位，在节前乐捐给家乡办学校的钱，有的已经交上来了，有的正陆续交来。崇志也在报章上写了一篇文章。崇志，你在报章上报道的那篇文章，题目是什么？其实我写的崇志在报上写的那篇文章题目是客家人不忘家乡为办学慷慨解囊崇志啊，你那篇文章写得非常好，希望其他乡亲父老们能够给我们大力支持。崇志，以后你要写更多好的文章来表扬这一类的办学精神啊！你放心好了，我一定会写的。各位，在我们的会员当中，也有人提议，愿意出钱资助我们唐山家乡的贫苦儿童读书，这当然是一件好事。会馆研究过了，你们可以以个人的名义，直接把钱寄给自己的村子。会长，你不知道殖民地当局限定会额的事吗？知道了，每人每个月只准汇出45元。这殖民地政府的规定，简直是岂有此理！是啊，哪有这样的规定？他们是外国人，不了解我们跟家乡的感情是怎么深厚的。说的是。对呀，我们这些过番的客家人，为的是要寻找更好的生活，好让家乡的亲人能过好日子。就是。这限定汇款数额的事，是违反所有过番客的意愿的。是。会长，我有个提议，其实我们可以以会馆的名义向当局提出抗议的。同志，这不关你的事。会长我觉得既然当局限定我们汇款的数额，我们干脆把钱托给水客带回去，这也可以吧？是不是你们说对不对爸，托水客带钱回去和向当局提出抗议根本是2回事啊！什么2回事1回事的？你不开口，我没当你是哑巴。坐下。我刚才说的对不对殖民地当局罔顾民意，限额汇款。哥哥这篇文章写的实在太好了，一针见血，叫人读了痛快。你阿哥所做的事，你没有说不好的。那当然了。妈，我问你，你知不知道你这辈子做的最对的是哪一件事啊？是哪件事？
就是带着我嫁给了这个爸爸，有了这个哥哥。哎呦，我简直不明白你在说什么。哎呦，这么简单，怎么你也听不懂啊？就是你嫁给了这个爸爸，我才有了这个了不起的哥哥。哦，妈，我真的很崇拜哥哥的，他既勤奋努力，学问又那么好。我真的很崇拜他。快说像话，太不像话了。吃过饭了没有？不吃了。我去给你倒杯茶啊。不用了，现在吃龙肉都没有味道。你真是岂有此理，太不像话了。什么事啊？你们来看，你们自己来看看。是什么？你们知道吧？最近我们当铺的生意为什么这么差？原来我们家乡的祖坟被人家破坏了。这怎么得了？妈，阿公说恒远楼的人都准备跟庆隆寨的人打官司，叫我们汇钱过去。那你要不要回去一趟看一看？我走开了，当铺的生意谁来看呢？怎么办呢？钱我准备好了。俊志啊，你代表我走一趟，这种事我不能袖手旁观。阿爸，你叫我回唐山？对啊，一举两得啊。第一，你帮我拿钱给阿公打官司；第二，又免得你在这里惹麻烦。昨天会馆清明春季，叫你不要乱说话。结果第二天你在报纸上发表文章，什么殖民地政府罔顾民意，哎，快拿去收！还收什么？还收什么？整条街的人都知道了，还收？重志啊，我跟你说过多少次，叫你不要批评政治的事啊，你老是劝不听。再这样下去，总有一天你会出事的。你不是常说很挂念唐山的那3个朋友吗？那顺便回去看看他们喽。阿爸，我不是不要回去看他们啊，只是不是这个时候，我是记者。记者又怎么样？记者就不可以回唐山呐？爸，你听我说。不用说了，帮他准备一下，我去打听传奇，免得他在这里惹麻烦，害我整天为他提心吊胆。爸，我刚升上当正式记者，怎么能说走就走呢？不用说了，报馆的事，我会跟你们杨编辑谈谈。太专制了。杨先生，重制的文章给殖民地政府当局批评了，真对不起啊。殖民地当局故意找麻烦，跟重治没关系。是吗？哦，那我就放心了。我今天来找你呢，是想替重治请个假的。哦。因为我们唐山那里啊有很多事情需要重治回去处理一下。那我们家乡啊有2座土楼。那些人为了风水的事情啊，几乎都打了起来了。哎呀，为什么会闹得这么厉害啊？就是啊，不过也不光是为风水的事情，我带重治过番的那个时候呢，他才10岁，年纪很小啊。可是这么多年了，他都没有回去过。他阿公阿婆呢，都已经快70多岁了。尤其是他阿婆想见孙子啊，想到眼睛都快瞎了。还有重治呀有个童养媳，他也有童养媳。是啊，所以我很希望呢，他这次回唐山料理事情，就顺便和对方完婚。其实重治在报馆的表现很好，我大力推荐升他当记者。哎呀，谢谢。既然他家乡有急事，我会让他回去的。工作方面，请不必担心。哎呀，那太好了，谢谢你啊，杨先生。这样好了，给他2、3天的时间清理工作，再让他走。谢谢，行，没问题啊！你看，我也刚好买了3天后的船票啊。好吧，就这么说定了。重治的假期已经批下来了，他的工作我会另做安排。好，谢谢你啊，我走了。哎呀，请留步。再见。阿爸，
你为什么会在这？哎，崇志，你回来了。哎，正好我替你请假，杨先生批准了。还有啊，我买了船票，3天后你就可以回唐山了啊。杨先生，不好意思啊，打搅了，谢谢，再见。爸，老总啊，我阿爸是怎么跟你说的？最近报馆的工作这么忙，你为什么同意他帮我请假？工作是永远做不完的，等你回来再做吧。你阿爸说的对，客家人是很注重孝道，更何况你这么多年都没有回唐山，其实你阿公阿婆都很想见你的。年纪大的人总是盼着和儿孙团聚，你回去走一趟，他们会非常开心啊。不能走了，让他走，起来，往这边走。警察先生，我们要到码头去啊！这里不能走。警察先生，走另外一条路，不要挡在这里。方便吗？拜托啊，让我们进去好不好？没有办法，好，知道了。走另一条路去啊！走。幸好我们早点出门啊，要不然遇到这样，时间都被耽搁。哥啊，你为什么不高兴啊？你没看见刚才警察在设路障吗？看见了，发生什么事啊？今天又有一家纺织厂在闹工潮啊，他们的工人下午要游行示威啊。所有报馆的记者都去采访，只有我啊，还要拿着大包小包回乡探亲。难怪你不高兴啊！我已经帮你劝爸爸了，他还骂了我一顿呢。他又专制又不讲理，他才是让我们愁死我了。车站到了啊！到了，停车。谢谢老板，这给你啊！我们走了。老板，什么少给1毛钱啊？什么少给1毛钱？我的钱包不见了！糟了，我的船票放在里边啊！哟，再找一找嘛。怎么现在少给1毛钱？我们说好2天你才。这是很不公道的啊！哎呀，你看，一定是刚才拿东西的时候不小心掉了。准是。谢谢你啊！东西啊，你知道吧？走啦。刚刚走到这里啊，多远的路啊，老板！不行！1毛钱你都不肯给啊？什么叫1毛钱？哥啊，我们将计就计。怎么可以这样不老实呢？哎呀，不好了，爸妈，哥哥的钱包不见了，他的记者证、船票都在里面了，我就走不成了。这样不小心啊！给你，好，谢谢老板。钱包怎么会不见呢？人力车上？是啊，不知道。那辆车呢？走了。我去追啊！你拿着。哎呀，你小心点呢，来等等我呀。哥啊，你还不快去把你的船票退啦？谢谢你啊。对不起啊，我可不可以退一张去汕头的船票？不，你干什么？抢票啊！对不起，能不能把票让给我？你就把票让给他吧。多少钱啊？多少钱？哥啊，快点啊！爸爸回来了。多少钱？算了，不用。哎，小姐，3点钟就要开船了，你快回去准备吧。3点？啊。哎呀，哥啊，快点啊，快走啊！爸，我想把汉民的骨灰送回他老家去。把汉民的骨灰送回去？你要回唐山去？你自己一个人？你放心好了，爸，我会照顾自己的。船票我已经买了，待会儿我就走。船票都已经买了，就要上船了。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自作主张？对不起，爸，我怕跟你说了你会反对。所以你就先斩后奏，太不像话了。姐姐，这怎么行呢？你跟汉民哥还没结婚，没名没分的，你把骨灰送回去，这很怪呀。是啊，克阳说的对。虽然你跟汉民的感情很好，但你是个女孩子，贸贸然送她的骨灰到她的家去，人家会以为你是她的未亡人，这太冒昧了，我不准你去。爸，汉民已经死了，我再也不能为他做什么了。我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完成他一直想完成的心愿，让他回到家乡去。不行，
别的事情还可以商量。现在唐山的局势这么乱，万一国共打起来，遇到战争怎么办？这样吧，汉民的骨灰我找人替你送回去。哎，那汉民已经死了，你再伤心也没有用的。做人最重要的是往前看。爸，你不是一直认为你是很开明的吗？你开眼镜店也是为了把西方的文明带到东方，让东方人的眼界看得更广。西方的父母很尊重儿女的意愿的，你就不能尊重我一下吗？你自己决定吧。姐姐，你不要去了，爸生气了。姐，你真的要去啊？姐姐，你别走啊！姐姐。是春暖花开的日子里，我们一起回你的家乡。哇，这副眼镜真的很适合你，很适合我啊。不要忘了，这副眼镜的镜片是我亲手帮你磨的，还有啊，这副眼镜架子也是你亲自替我选的，对不对？你真啰嗦呀！哎，就算你怪我啰嗦，我也要说，下个星期你就要到锡矿厂工作了，那些地方经常会有危险，你可要小心点儿。行了，有了这副光明牌眼镜啊，什么都看得清清楚楚，不会有事的。我可是跟你说正经的。知道了，放心吧，我会很小心的。刘备，我还有一生一世的照顾你呢。我还要，你还要什么？我还要带你回我的家乡，见见我的家人，去看那里的山山水水，那里真的很美丽，很特别啊！怎么个美丽，怎么个特别？我告诉你啊，我的家乡呢，有很多圆形、方形的土楼，这些啊都是100年的老屋，栋栋啊都是那么古老朴质，住在里面冬暖夏凉，是非常特别的建筑啊。每一堵墙，每一根柱子上，都刻着祖先的骄傲。哎，跟你讲这么多也是没用的，改天我带你这个番婆去开眼界。喂，你说什么？嗯，我说带你回去啊，怎么样？不想去啊？不是，刚才你叫我什么？哦，番婆啊！你在南洋出世，当然叫你番婆了。讨厌，你敢叫我番婆？你别跑！你别跑！大家都有份儿啊！你们家人多，死丫头，站在这干什么？还不去聪明？这手都是你的，来来来，别，你们自己帮我谢。大道阳，干啥？哎，世忠啊，到那边坐吧，还那边凉快。过来呀，来，辛苦了一天，一定很累了。哎，快坐下来休息吧。来，坐这儿啊，坐。哎，世忠啊，你看桂花婆对你多好，她
他叫你坐下，你就坐下来歇歇吧。如果你不坐，那我坐了。哎呦，谁让你坐啊？哼！啊，师叔，你坐。哎，这也难怪桂花婆。所以我说我们市中了不起嘛！这金沙村啊，4座大楼的人合起来请了打山猪啊，包吃包住又有钱拿，现在又分了这么多猪肉，以后啊，那些山猪一听到孙世忠这3个字儿，又不知道跑到哪个村子去了。哎，静红啊，你别老是夸我了，好不好啊？哎，其实静红的功劳最大。我打山猪的时候啊，他敲锣也是很辛苦的啊。哎，静红，我都给你一个猪脚。怎么把我们家的山猪肉分给他嘛？太说不了了。桂花婆，什么我们家你们家的？世忠是你们家的吗？我的意思是说呢，世忠是我们庆楼寨的人，你张金红啊是恒远楼的人，干嘛把我们庆楼寨的东西分给你们恒远楼啊？为什么要分给你们？哎，吉祥，你怎么也在这儿？哎，吉祥，哎，吉祥，哎，你怎么不应我啊？哎，你怎么我把打猎分得的猪肉拿给静红，桂花婆却说你怎么把我们家的山猪肉分给她？你知道是什么意思吗？不知道。啊？哎，我还没说完呢。哎，菊香，哎，等等我，菊香，哎，菊香，你听我说啊，菊香，我还有活该。我就是越想越奇怪，桂花婆为什么突然对我那么好？今天还拿了一大碗吃的给我。你知道的，桂花婆是我们村子里出了名的小气鬼啊。你笑什么？我当你是兄弟才告诉你这些的。对，哎，那个婆娘对你这么好，这里头啊一定有文章。什么文章的？你知道我是个老粗，还跟我说文章？哎呀，不要敲了好不好？烦死人了！啊，不敲。那我问你，菊香最近对你怎么样？凶巴巴的。那天我跌倒啊，他还在那笑得那么开心啊。问他2句话呢，他就板着脸孔说：“不知道。”看你，其实全村子的人都知道菊香对你不怎么样。不过没关系，胳膊拧不过大腿，媳妇大不过家婆。你又想说什么？别绕来绕去了，好不好？哎呀，你真是牛皮灯笼！好，我再问你一个问题。啊，你问吧，快问吧。那天我们打猎回来，你不是说要多给我一个猪脚吗？桂花婆说什么？哎呦，怎么把我们家的山猪肉分给他呀？我就是不明白啊，他为什么要这么说？哎呀，你真是比山猪还笨！我告诉你啊，桂花婆看上你了。什么？哼，你开玩笑，桂花婆怎么会看上我？她家里的几个女儿啊，嫁人的嫁人，给人的给人，看上我也没用啊。哎呀，那你说她家里还剩下谁呀？你是说她要把等郎妹嫁给我？喂，难道你要桂花婆嫁给你呀？不会吧？你说正经的。我说的是正经的嘛。她真的要把等郎妹嫁给我啊？想嘞，我当然想了。你也知道，等郎妹是我们村子里最漂亮的。有一次我做梦梦到她，你说我该怎么做呢？啊？
那等狼狈等不到狼，就只有3条出路。第一就是招狼入舍，入狱到他家。我才不要啊！那岂不是丢尽我们祖宗的脸？这种事情我才不干。那第2条呢？那第2条嘛，第2条就是要桂花婆把菊香当女儿嫁给你。我也不要。你知道桂花婆一定狮子开大口的，她要很多聘金，我不要。哎呀，没想到提到钱，你一点都不傻啊！那第3条呢？第3条，那就是要桂花婆收你做义子，到时候啊，你就是他的半个儿子，以后生了儿子，2家兼挑。到时候等他们2老一走，他们那些田呐，都是你的了。第3条好啊，第3条好，当然好了。不过要是桂花婆不答应，那怎么办？这就要看媒婆的功力了。那，你就要找一个很好的媒人，把你说到天上有地下无，说到桂花婆的心坎里去。那时候想不成都难了。那我就去恒远楼找那个矮脚婆。听人家说啊，她的嘴巴很厉害的，死人都能说到活。她死了，嘴巴都还没死啊。要不然恒远楼的16姐也不错啊。先别说要找谁，你打算给多少媒婆钱？按村子里的规矩，还不是1-2块钱？切，1-2块钱怎么能找到好媒人？那我给3块钱。你也知道桂花婆是我们全村最难搞的。现在是要说服桂花婆收你做义子啊，3-4块钱，做梦了你！就给4块钱吧，4块钱啊，干脆5块啊，菊香该值的吧？就这么说定了。好吧，看在兄弟的份上，我帮你说媒去。什么？你说你要替我去做媒？男人怎么可以做媒呀？哎呀，现在我不是去做了吗？你怎么连女人的钱都赚呢？哎呀，能够赚钱的事天诛地灭我都干。哎呀，我只不过是在帮你嘛。你相不相信啊？这全村子啊，就只有我张敬红能够说服桂花婆。那就包在你身上了啊！放心好了，包了啊！我去方便了啊！去啊！要是说成了，不是有5块钱哇！到时候那块田就成为我老婆了。喂，别吵了。大家好。好。俊红，坐下来歇歇再走啊，休息一下嘛。多跳几趟，多赚点钱啊！你们慢慢洗啊。俊红啊，今天又是你赚的最多啊！跳得多就赚得多，还要种下去啊？干脆把全部心思放在南洋那边的生意，不是更好吗？你听我说，我不要听。过了饭以后啊，我是不会再回到这个地方来了。如果你名下那几亩田不舍得卖的话，把我自己名下那几亩田卖了，总可以吧？对了，你听我说啊，你帮我留意一下。把我名下那几亩田给卖了，100块钱1亩。如果有人要的话，你就帮我卖掉吧。好的。二少爷，你说的这个价钱是不是真的？
在下个月10号以前，有谁拿出100块钱现金来，你就做主把田卖了。啊，是。100。哎，你说我买下那块田好不好啊？啊，好不好啊？来，走吧，回家了，走吧。哎，这种地方要有田才能够翻身呐、要有田就一定要有钱。福国，你就捐1块钱吧。哎，怎么这么热闹？捐1块钱，人怎么这么齐啊？谢谢。哎，你们也来了啊？你回来的正好。什么事啊？你呀，也捐一点钱吧。捐钱？捐什么钱啊？哎呀，姓龙寨、姓孙的那伙人呐，真是欺人太甚了。他们竟然想破坏我们的祖坟风水，来替自己改运。这种荒唐的事情，那天你也看见了吗？对呀，你不是看见了吗？他们太我是全看见了，他们也真有点过分。所以我们大家商量好了，准备到汕头去请一位风水大师来帮我们。在最高的地方盖一座我们的张氏祖庙，来压过青龙寨的祖坟。这样啊，他们就永不能翻身。想要改运呐，也改不了喽。这也太深哇！阿公，你可真厉害，这种办法也让你想到啊！景洪啊，那你捐多少钱啊？哎呀，请风水师看风水啊，盖祖庙啊，要花很多钱的。捐10块、8块，1角、2角都可以，积少成多就可以办大事了。对呀。阿婆说的对啊。那你捐多少钱啊？就捐一点，捐一点。哎呀，你们也知道，这恒远楼属我最穷了。我一向是赚多少花多少，哪会有剩余的钱？哎呀，1角、2角都行，聊表心意嘛。对呀，我们也是这样的。哎，别说你1角。哎呀，你们大家都知道，我从小就没爹没娘，跟着我阿公来到这儿，要不是有你们好心收留我的话，我看我早就饿死了。哇，阿公啊，哇，你的芋头饭煮的真香啊！哎呀，你别扯到别的事情去，我是叫你捐钱，不要说你爹娘，你阿公这是。哎呀，阿公啊婆，你们要相信我，我真的没钱呢。那如果大家不相信的话，我可以向天后娘娘发誓，要是我有1分钱的话，就找天打雷劈。那阿公啊，要捐钱我是没办法，要让你失望了。不过将来要修祖坟的话，干粗活啊、出力的事，你叫我马上来啊。好吧，既然你这么说，我也不勉强你。反正你也不是姓张的人。姓张。刚才我是说1分钱呢，要是有1分钱的话，就遭天打雷劈。我说1分钱嘛，这个不是，那天应该不会打我，雷也不会劈我。哎，白头公是你啊？是。
是啊。我想问你啊，要是有200块，哦，我不是说我有200块，我是打个比方，要是你有200块的话，哎，你会用来买田呢，还是过番啊？我不买田，也不过番。那这么多钱你要用来做什么？我要娶个小老婆。啊？半夜回去就可以睡热被窝了。连老肉花丛啊，老年虫。哎，我说啊，还是买田好。你这趟过番去，阿梅也不晓得什么时候才能见到你。阿梅，金星说他一赚到钱就会让我回来。唉，他虽然是这么说，也不晓得他心里是不是真的这么想。依我说啊，你们要是真的赚了钱，就马上回来接我跟你阿爸去吃吃风，看看花花世界。阿梅，你也想过番啊？当然了，我一连12胎生的都是女儿，最后留下8个长大。唉，嫁得最好的还是你，我不靠你们，靠谁呀？唉，只可惜呀，我肚子不争气，没有给你们留下一个兄弟呀。阿梅，别想这么多了。哇，好香啊！哎，桂花婆，哎，你这炖狗肉是黄的还是黑的啊？哼，馋嘴猫，鼻子特别尖啊！想吃我家的东西啊，走远一点吧，你连狗骨头都没份儿啊！哎呀，就算你请我吃，我也不敢吃啊。桂花婆，我知道你是用来照顾秀华姐的。哎呀，这么多女儿，就属她最孝顺了，常回来看你啊。阿梅，我去炒菜了。桂花婆，现在您的女儿都嫁了，有婆家了，就只剩下等郎妹了啊。怎么？有没有打算把她嫁出去啊？哎呀，你是来说亲的吗？哎，怎么不早说呢？来，坐，到外头来。来，这样，快！你刚才说，要为什么人提亲呢？哦，这个人呢，你一定满意。虽然说啊，他呢上无父母，下无兄弟，可以说是无亲无戚。哎呀，好啊！我早就想把菊香嫁给这种人了。真的？他是不是我远房亲戚的儿子？住在琼州乡下，在那里很有名的。什么？琼州乡下的啊？你提亲的这个是琼州乡下的，你这个臭小子啊！琼州乡下的你也敢来跟我提亲？看我不打死你啊！张静红啊！难道你不知道我8个女儿嫁的都是本省人，一年到头都没有回来看我一趟？你要把菊香嫁到琼州乡下，那是什么地方啊？这么远，她还能回来呀？桂花婆，有话好说。说不臭小子，看我不打死你！哼！难道你不知道啊？我们家上下的事情啊，种田干活、喂猪啊，上山砍柴啊，下河挑水啊，靠的就是菊香啊！再这么一走，我们2老怎么办呢？你说。桂花婆，哎呀，我阿妹的意思是想招个女婿入赘呀。哦，桂花婆，原来你想，哎呀，这可就难了。哎呀，你们也知道的啊，是好男人都不想入赘。哎，这媒婆钱啊，我看我是没福气赚了。还是矮脚婆幸运啊！刚才我看见她拉的侍中啊，他们矮脚婆，就是那个出了名的媒人婆啊。他跟侍中提亲呢，好像是汕头一个开百货行的陈老板的千金。我现在去看看啊。静红啊，你难得到我家一趟，不吃点东西就走啊？怎么好意思呢？来，坐。秀华，快拿碗狗肉出来，走。照顾秀华吧你。哎呀，都是自己人呐，干嘛这么客气呢？秀华，快点嘛！怎么手脚这么慢？来了，不好意思啊。来。静红啊，刚才你说，那个矮脚婆她是给侍中提亲，这个，是啊，
我看这门亲事一定成。哎呀，有些不想娶有钱人的女儿，我看世忠他想到流口水呀。你说啊，我们家菊香跟世忠他们有没有可能在一块儿？菊香跟世忠啊？不可能的，世忠跟我说过，他不会入赘的。不入赘，那我收他当义子，你说世忠他会不会愿意呀？你说什么？要把他收为义子？是啊，你就替我去跟世忠说一说。我也不知道他答不答应。这门亲事啊，你一定要跟我说成啊！要说成啊，要不然啊，不准吃我家的东西。哼，我真的很希望他们两个人能够在一块儿啊。那好，看在你份上，我就尽量去说说啊。说话算话啊！行了，去。好，吃。啊！吃狗肉怎么能少了酒呢？啊！我去拿杯酒给你啊！不好意思啊。唐晋侯，臭小子，给我滚！浪费了，滚啊！太浪费了啊！浪费！你给我滚！你们恒远楼的人处处和我们庆隆寨的人作对，下一次你再来，我就打断你的腿！滚！滚不滚？不滚！敲破你的头！故乡，告别我的家园，无奈的再次走远方。说不尽的惆怅，挥不去的忧伤，在与你执手泪眼相望。回望来时路，不堪回首是满目的凄凉。往事如此难忘，我和你曾共同度过许多温馨的时光。忘不了你高山，忘不了你土芬芳，天涯海角伴我谱写流浪